定的在市场上来一席之地，一个话语权啊，把品质做上去，那剩下就都不是问题了。我们这个社员呢，对这个种植棉花呢，激情也特别高。就是新疆棉制作的这个衣服都卖的挺好的，最多的一天是能卖100来件吧啊，然后周末生意会比较好一点啊，都挺支持国产的。